大熊猫是肉食动物，但是它平时主要吃的是竹子。那么请问它是怎样消化的呢？大熊猫它的消化系统和肉食动物一样，它的肠道很短，说不像草食动物，它的肠道相对于体长来说很长。说如果它要消化纤维素、木质素的话呀，它只能依靠肠道菌群，因为大熊猫和肉食动物一样，它本身没有产生这个消化纤维素和木质素这样的酶或基因。还有说它的这个食物在肠道中停留的时间有关，比如说对像木质素嘛，它的降解需要一个发酵的过程。食物在草食动物停留的时间呢，它可以达到3天多，比如70多个小时，而这食物在大熊猫肠道中停留时间很短，只有留了10个小时啊，这样它就没有一个发酵的这样的过程。很多草食动物它还有一个反刍的过程，也说它在休息的时候，它把吃进的食物还要吐出来，也说再咀嚼一遍，然后再吞进去。然后可能也说，这熊猫啊，你看它在睡觉的时候，我从来没有看见它有一个把吃进的食物然后吐出来再咀嚼，然后再吞进的这样的一个过程。它只是快速的吸收其中能够它容易消化的东西，然后再去快速的找食。